一开始学生拿到星座盘时，会发现盘面上的时间与我们平常所看到的时钟时间不一样。星座盘上的时间是从早上、早晨七时、六时、五时、四时、三时、二时、一时，接着是午夜二十四时。那我们使用的时钟，平常是数字会越来越大，从十二点、一点、两点、三点、四点、五点、六点，所以一开始学生会不适应。另外，星座盘上没有早上的时间，是因为早上看不到星星，所以没有特别标示出来。第二个部分，我们再看到日期的部分，我们很容易可以看到七月跟八月两个月份，我们很容易都可以找得到月份。那接着我们再直接从八月开始举例。八月的部分呢，我们在日的部分可以看到是二、四、六、八、十日。那我们要找，如果要找七日的时候，我们只要找六跟八之间的那一条线，它就是七日。那我们举例九月份，九月份的它的日期呢，一开始跟八月份不一样，它是一、三、五、七的部分。那我们一样。要找七日的话，我们就只要找七这个数字，跟我们刚刚找八月七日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八月呢，它有三十一天，那九月它只有三十天，所以它在日期的部分也会有所调整。星座盘上的方位是东南西北，与一般地图上的东南西北的角度比例不符，因为天空是立体的，星座盘是做成平面的，所以方位会有点扭曲。